很好，很优秀。他一开始的时候很邋里邋遢，然后很懒，然后各方面都不行啊，然后被你培养的，慢慢的培养，越来越行，越来越行，越来越厉害啊，越来越优秀。然后最后快要结婚了，你拱手让人，让别人成为了别人的新郎，你不难受吗？你不难受吗？摸上去，摸到这个背坡，我现在可能要被左右两边夹着打呀。但是我这有个石头，往右边拉吧。太往左边的话，山头会打我，所以说我得往右边拉。什么东西啊？打不到，打不到，打不到！螺旋，螺旋，螺旋走位，螺旋，螺旋，螺旋。又不在圈，你在挑战我吗？啊，你是在这上把一直上圈，这把不刷圈啊？这把是一直不刷，上把是一直刷。这里刚刚趴了一个的，看到了。开车顶吧。最后一个。要吃鸡了！要吃鸡了，兄弟们！最后一个啦！